欢迎大家收听听台语唠英文。Learning English in Taiwanese。今日要讲的单元是11點鐘之灰姑娘。11點鐘之灰姑娘。真久以前，有一位生了真水的查某囡仔，不過伊有一位惡毒的後母，甲兩位心肝真正足歹的姐姐，伊定定受到因的欺負，而且得愛食粗重的工課。有一天，城城內底王子舉辦着舞會，邀請全城的少女攏來參加。不過後母甲兩位姐姐煞無想要互灰姑娘來去，因甲黃豆、綠豆甲紅豆破佇個塗骹頂，啊伊全部攏分落好，才會當去參加。苦情的灰姑娘就安尼孤單一個人佇塗骹來奮鬥啊。不過這個時陣，仙女出現咯。灰姑娘對仙女來講：我會為理想奮鬥，一直到11點鐘。I will fight for my dreams until the 11th hour. 不過仙女聽無啥有，伊講：什麼？你敢會堅持在夜休息 What? You only fight for 11 hours? 聽眾朋友啊，仙女恐驚是誤會咯。恁知影12個小時代表啥物意思呢？其實這是最後一刻的意思，因為佇以早西方的世界，一天的第11個小時會當講是最後會當領到薪水的時陣，所以來比喻着最後一刻。知影這個意思了後，你若想要講，伊佇最後一刻總算是講了實過，你會當講 She finally told the truth at the 11th hour. 時間的關係，故事就先講到這。最後，咱個來複習一解：11個小時，也就是最後一刻。11th hour. 第一句，我會為理想打拼到最後一刻。I will fight for my dreams until the 11th hour. 第二句，伊佇最後一刻總算是講了實話。She finally told the truth at the 11th hour. 短短時間又要甲大家講再會咯。有任何意見，請寫佇後面甲咱講哦。咱後一集再相逢。